是卡文，欢迎大家回到我的频道。我今天呢，其实是硬要拍 vlog， 因为我拿到我的新相机，然后新的 tripod， 还有我的麦克风终于可以用了，所以呢，就是来试试看我的相机啦。因为没有用过相机，这是我人生第一架相机，我也不懂它防抖啊怎么样。你们是不是有点认不出我？我头发有点短。因为今天下午去剪头发的时候，我就跟理发师说：“你就剪吧，随便你剪。”然后他就剪了那么短。所以我们现在呢，其实已经是晚上了，我们就等一下去吃个晚餐，然后看一个盲盒先去看盲盒，因为今天周四嘛，然后商场都开到9点，所以我们还有时间去逛。OK， 走你。哦，对了，我还不知道我这个麦克风到底音效怎么样，所以我可能整段废掉，可能这个片也出不去。希望回到去听到和看到的画面都是我喜欢的和可以接受的啦，好吧？我拿着相机啊，其实更尴尬。大家都知道你在拍 vlog， 我这种看也看不出，我只看到我的额头很光。好了，反正回家再看看效果怎么样吧。我们现在就去先看盲盒吧，走你。我们到盲盒店啊，这盲盒我好像每一期都会出盲盒。这相机的 focus 好像不太好。哇，这好看呢，这个星星王子。19块9毛5，袋子要吗？啊，不用，我就在这开了。好，谢谢。好，就开了。哦，是那个，这是那毛的吗？哦，这是仓鼠。哇，好多小配件哦。好可爱哦！你再说一个吗？好啊。好吧。对，刚刚那个，这个什么？这个吧。东西别忘了吧。再买一个，再买一个，再买一个，再买一个。啊，许个愿。这个。这个，这2个随便一个好吗？你许个愿。我们直接开。用卡付开。会一样的。啊？同一个盒有一样的。为什么？我的天，我无语了，我无语死了。哎呀妈呀，我无语死了，竟然抽到2个！哎呀，通常呢，你买盲盒在同一个箱子、同一个盒子里面是不会抽到重复的，通常哦。然后过后他那个就是上一盒留下来的，然后有人把它放进去了，我就不知道，我以为是同一盒，结果妈呀，就抽到一样的。然后现在我们就去吃东西，我跟小助理还没有想到要吃什么东西，然后我们就再盘算一下吃什么。这相机呢，它有好有不好。
好嘞，是它防抖，然后它很适合我这种新手小白用，然后也不需要太多的设置什么之类的。不过它有一点我很不喜欢，就是对焦太慢了，就是对焦太慢了，就有点烦。然后就是有时候就会看到我虚下也，还行吧，反正新手小白嘛。哎，这画质还是挺好的，就是比较慢了一点，还可以。好了，继续逛。别人看看我相机的样子，看不到哎，可是相机对焦真是不太好。哎，不过它的防震蛮好的。我决定来试试看这个收音好不好，因为对面有一群比较大声的人，看能会录到他们的声音吗？可能希望是录到我声音而已啦。本来想唱一首歌，可是太喘了，我走路很喘。背影是真的，人是假的，没什么执着。100年前，你不是你，我不是我。好了。哇，脸好大，既然是头发，真是脸好大，我天哪！幸好现在还是需要戴口罩。然后我们现在吃米线，因为我们要吃的日本餐它没有味了，所以就只能随便找一家东西吃了。我们已经吃完啦，然后刚刚呢录到非常的仓促，因为里面很小，店里面很小，然后人也不是很多，反正就是又少，然后大家讲话就是小声讲，所以我也不是很敢讲话，所以我就很仓促的录完那一段。然后我们现在就在他隔壁买奶茶。我不知道为什么现在 City 就是墨尔本中心那么多人，越夜越多人，不是没有东西逛了吗？怎么还是那么多人啊？我有点搞不懂，可能是我没有东西逛而已吧。然后现在我们就吃饱喝足了，然后去拿好车，我就要去找一个朋友。然后我这个朋友是做寄养的，所以他的家会有很多猫，然后我们就一起去撸猫，然后顺便拿一个麦克风给他，因为我之前买了一个麦克风是给手机的嘛，然后那个我不是买了一个新的这个嘛，所以那个就卖掉咯，就刚好他要咯，他唱歌也很好听的。好了，然后我们就去拿车吧。你为什么不给我们摸？你长得这么漂亮，还不让摸的？很可爱，它其实也才3个月。它好圆哦，它的脸。它是好，不好意思，这里好可爱哦。我给你们转哪个账？你凑我哟。他喜欢用人手擦鼻子。哦，那摸一摸好吗？
的可以。妈呀，我的！让那人那里。有吗？妈呀你！妈呀，那不行了！妈呀，我裤子！好可爱呀！我觉得这个也很可爱。哎呦，我又转着头在那叫。好可爱呀！这边这边。我的裤子。那个小不点都很着急。妹妹妹妹妹妹。 OK，这是不是好厉害？Hello，大家，我是不是很突然呢？我已经回到家啦。为什么那么突然呢？因为相机没有电了，没有想到相机那么快就没有电，所以全程我也没怎么拍，然后就直接回家了。回家就给你们拍结尾 ending，然后就这样了。反正我会再去准备display 的电池。好了。就到这边了，所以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就记得订阅、分享加留言。如果能的话，就打开小铃铛吧。我每周6会发影片，没有意外的话。然后好了，就到这边了，所以拜拜。